半夜惊醒，如果发现床边站了一个人，而且还是一个几乎没穿衣服的异性，会怎么样呢？市民王女士最近就接连两次碰到这样的事儿。我真的太害怕了。据王女士说，这已经不是她头一回遇到这种奇怪的事情了。上次也是睡到半夜惊醒时，发现床头站着一个裸男。我半信半疑的，以为我做梦了怎么样？门半开，也是穿条内裤。王女士吓得叫了起来，男友也赶了过来，抓住那名男子。当时我朋友说了，你也闯进来的？没有，你外地女朋友，我从来没有。民警了解到，这名擅闯王女士房间的男子彭某，竟然就是隔壁邻居。这个女的可能在夏天的时候啊，她平时就是自己穿着也相对比较暴露一点，然后而且他们两个房间是挨一起的。50岁的彭某说，事发当天他是酒壮色胆，看到王女士的窗户没关，就爬进了房间。你就站在他旁边是吧？非法侵入他人住宅，对这个男的拘留了7天。目前受到惊吓的王女士已经决定搬家。警方提醒，如果和异性合租的话，那么夜晚睡觉时一定要关好门窗，同时也要注意自己的穿着，不要太暴露。春真接着报道。